早在1000多年前的唐代，一本名叫《酉阳杂俎》的书上记载了一段大和年间的离奇故事。王秀才和表弟在嵩山游玩，不料却迷了路，突然看见有一白衣老人。王秀才上前作揖问道：“请问老人家，您可知道下山之路？”哪知白衣老人突然说道：“你们可知道月亮是由7种珍宝组成的吗？月亮并不是一个饼，而是个表面凹凸不平的球体。现在有82000户奉命维修月亮，我就是其中的一户。”说着，那人打开包袱，里面果然有凿子、斧头，又把饭团赠送二人，说道：“这是我所带的干粮玉屑，这并非人间所有，你们吃了它，虽不能保证长生不老，但也可以一生不得疾病。”说罢，白衣老人给王秀才二人指了指下山的道路，并在二人面前凭空消失。成语“玉斧修月”的典故正是出自这里。从这个故事中，我们可以得知2点：第一，唐朝就有白衣老人知道月球是球体，并且上面有无数的陨石坑，而这个发现是700多年后的伽利略通过自己发明的天文望远镜才观测到的。第二，白衣老人还知道月球上有地外文明居住，他们常年管理维修着月球，而且有82000户之多。他们管理月球的目的是什么？难道是监视人类吗？这不禁让人细思极恐。接下来我们将从各种角度分析月球的诡异之处。科学家说，人类起源于非洲，最早诞生在非洲的智人祖鲁人，他们的远古神话中明确地讲了一个关于月球诞生的故事。远古部落的2个首领瓦瓦尼和姆盘古，有一天，他们在一条巨大的火龙那里偷来了一个龙蛋，随即和火龙发生了激烈的战斗。他们将龙蛋放在地球的旁边，从而形成了月球。战斗使龙蛋打破了一个缺口，里面的蛋液倾泻而下，倒在了地球上。就这样，引发了地球灾难性的事件——大洪水。这个就是祖鲁人关于月球和大洪水的传说。联想到祖鲁神话中的姆盘古，是不是让你马上想到了盘古开天辟地的神话？同样是一颗蛋，盘古打破蛋后有了天地日月星辰，姆盘古打破蛋后同样有了一个新时代。关于大洪水，世界各个古文明和部落都有极其相似的记载。造成大洪水的2点原因：一是一直下不停的大雨，二是突然出现的月亮。中国最早关于月亮的记载是在《山海经·大荒西经》中，可见月亮在中国整个神话系列中出现的时期很晚，大约是在天地分开、大洪水之后才有了月亮。圣经中也记录了大洪水之前的世界，只说天上布满了星星，最亮的一颗是金星，由此推测大洪水之前是没有月亮的。大洪水之后，相关的记录上才突然出现了月球。目前太阳系中已经探知的卫星大约有200多颗，研究发现卫星和行星的直径比例都小于5%。当然，这个数据是除了月球以外，月球和地球的直径比例竟然达到了惊人的26%，这个数据十分异常。除此以外，卫星和行星的质量比，除了月球大约都在4000倍左右，而地月的质量比却只有81倍。也就是说，月球巨大的超乎寻常，能够驾驭这么大的卫星的，也得是土星、木星的级别才可以。而地球这种小角色是不应该拥有月球这么大体积的卫星的，它的存在违背了常理。同时，太阳与地球的距离是地球与月球距离的395倍，而太阳的直径恰巧也是月球直径的395倍。这样，地球上的人看到的月亮和太阳显得一样大，因而才有了日全食这样的天文景观。这个情况是目前已知星系中的独一份，被科学界称为天文学事故。既然被叫做事故，那也就是说月球的存在是不正常的。